注意了，打呼噜并不是睡得香，而是一种病，在医学上被定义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。长期打呼噜会因为缺氧造成各脏器器官的严重损伤，比如血压增高、心律失常，甚至还有可能会引发心肌梗塞、脑溢血等严重的心脑血管问题。所以要切记，打呼噜不是小事儿，千万不能轻视。而轻度的打呼噜呢，可以通过以下的方式来缓解：一、加强体育运动，减轻体重；加强体育运动，减轻体重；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戒烟酒，少熬夜，避免过度劳累；调整睡姿，采取侧卧的睡眠方式。如果打呼噜较为严重，则建议尽早治疗。我个人比较推荐中药，因为效果更好，并且